家好，欢迎收看一窝客到顶家，我是李华。又到了吃锅的季节，一般人吃火锅少不了沙茶沾酱。台北就有这么一间火锅店，以自制沙茶做出名气，而且传到了第三代。店里头的沙茶明星也爱，像是宁波邓丽君都曾是座上宾，还有政商名流前总统蒋经国先生都曾要包场，但这沙茶却一度无人问津。因为店面搬家，第二代老板又突然过世，老字号风雨飘摇。这时候不想承接火锅店的儿子回来了，他从小就不喜欢厨房工作，每当爸爸做沙茶，他就跑得远远的，一心想逃离这间店。他拼命念书，考上台大，又在美国拿到了双硕士，从事营造有自己的事业。但因为爸爸突然走了，不忍心老爸一辈子努力就此消失，他结束自己的事业，回家接手火锅店，当然包括他不喜欢的厨房工作。还跟着妈妈从头学，学做父亲引以为傲的沙茶。其实这也是他回头接下家业的另一个原因。这沙茶是阿公从广东汕头带来的家乡味，在台湾陪伴许多人长大，种下浓厚情感了，那是一种眷恋。他也开始不舍，想延续。于是他努力学习，做出父亲的沙茶酱，稳住老店的生意。但想要传承下去，这样还不够，他开始扩店，开发南洋新汤头，搭配古早味的沙茶，迸发出新滋味，果真迎来年轻客群，擦亮老爸的品牌。天气转凉，热乎乎的火锅，满满的火锅料，沾上一抹酱汁，入味又暖和。这间沙茶火锅老店自制浓郁沙茶酱，传承50年的美味与功法。芝麻、虾皮、椰子粉、扁鱼、大蒜、红葱头、花生粉和中药香料粉。第三代老板吴正豪自豪地笑称，要完成阿公从广东汕头带来的好滋味，绝对少不了这八样。扁鱼的话，大概都是沿海居民比较容易取得的一个调味的食材。那因为鱼肉的话比较容易腐坏，所以把鱼肉去掉以后，剩下鱼骨，然后晒干。晒干了以后，为了保存久了以后，就把它榨干。八大食材搭配四大调味料，备齐原料就能备工，制作过程也十分繁琐。再先炒芝麻哈。眼看着吴正豪从个别下料、翻炒、油炸，接着沥油换锅，重复的动作来来回回，一刻也不能停，还得小心顾好火候，以免烧焦。为什么要分开？就是因为每一个的那个时间不一样。你这样做大量的动作，很辛苦，每一个都是。对啊，可是没办法。这样已经算很方便了，主要是让它去水，然后让它脆化，比较好搅碎，然后也是要把它的香味给带出来。太浅的话，它的香味出不来；那如果太重的话，它焦掉的话，那个味道苦味就跑出来。我要把它弄开，要不然叠在一起的时候，有的话它炸得不干、不够透。随着反复过油，浓郁香气渐渐弥漫整个厨房。别看吴正豪油炸时眼神专注投入，小时候对这味道，他可是大为感冒。小时候因为在弄的时候，那量很大，那味道很重，大家都跑得远远的。所以就不帮忙。当然不帮忙啊。然后还有红葱头。炸好冷却后的食材与捣碎的大蒜和红葱头一起搅拌，不时还得靠人工帮忙。一旁监督的吴妈妈虽已退休多时，口中仍不时叮咛细节。他说昔日大量制作时用手搅拌才更是辛苦，很多东西还是要靠妈妈，那个时候以前一点一滴慢慢教，那时候才整个才知道说爸爸妈妈那时候创业有多辛苦。因为沿路一直问妈妈的时候，我才知道哦，原来就碰到那些困难都一模一样。食材搅碎后再次入锅油炸，好，先把大蒜跟红葱头那个味道炸出来，等到它稍微有点出味道以后，就要把其他刚才我们搅碎的那些已经炸过的食材一起过下去煮。主要是还是要把它脱水，脱水的话才
比较容易保存。你现在闻到那个沙茶的香味了哈，那个香料味就很明显。我每次哈要接受访问，都还会想到以前我爸真的要走的时候，他就讲说这个做餐厅很辛苦了，还是不要做好了。完成的沙茶酱加点葱末和蒜丁，再撒点辣椒和白醋，加以搅拌，就是火锅必备的蘸料。那白醋的话，它会让它的那个油脂的香会产生反甜，所以它的效果会甜，而不是说会有酸味出来。不要煮太久，等于说外熟内生，然后稍微有点肉汁，它在口腔还有鼻腔的香料味啊，还有什么，它都会整会迸发出来，都会完全不一样。除了招牌沙茶酱，店里的火锅汤底一方面延续阿公和爸爸时期大骨汤头加干鱿鱼的清淡口感，喜欢尝试新事物的吴正豪也自制了沙酱，搭配牛奶和椰浆，打造截然不同口味的汤头，让浸泡在汤汁里的时蔬、鲜肉与各式火锅料尝来别有一番风味。以前的客人因为肉吃的比较多，所以那个汤汁纯粹就是肉汁的香味，所以它的味道是够的。可是因为现代人肉吃的比较少，所以必须要靠其他人。这是马来的拉沙跟印尼沙爹，跟台湾的沙茶有异曲同工之妙。保留老口味，同时创造新火花，对传承老店颇有想法。吴正豪却曾是拒绝接棒的学霸。都冬天的时候在忙，然后就会请我们过来帮忙端盘子。那可是就是会讲说啊，我明天要考试，我明天要念书啊，所以就跑掉了啊。所以为什么这就是让自己书念的比较好的原因。回家接手火锅店之前，吴正豪求学与工作之路都颇为顺遂，曾在异地多年设计宝石、盖房子，样样难不倒他。其实我台大地质系毕业以后，后来我在美国念矿业工程，然后后来我矿业念完以后，我在美国做宝石，因为我丈人在做营造，所以就叫我回来台湾做营造。那后来因为我丈人做营造，做一段时间，然后我又拿了一些做营造应该有的 license。父亲奏事，家里经营的老店生意下滑，让吴正豪兴起回家接棒的念头。因为我爸爸很忽然的过世了，从开始回头装潢自己家里的老店的餐厅的时候，我才开始想说，其实就像说你把餐厅装潢好了，也许硬体装潢好了，还是有很多软体需要改善，所以才会觉得说，那时候在装潢大概两三个月的过程中，才觉得说还是回头过来把自己家里的事业整理好。而说起这传承三代的家族事业，吴正豪和吴妈妈都有着满满的回忆。就是在这里，以前我妈妈都在这边打工啦。这个是我祖父跟舅公一起在这边开的。吴爷爷原本在厦门经营火锅店，来台做起沙茶快炒生意兴隆，而后便在西门町成都路开了第一家火锅店。啊，人讲蒋经国要来吃吃吼，叫李老谈谈。我老公、我公公都不要。我有很多客人呐。当时火锅店不若现在兴盛，许多名人都曾是座上宾。吴爸爸、吴妈妈转而在峨眉街另起炉灶，自行创业。然而万事起头难，初期并未如想象中容易。我一阵三十几岁尔，今七十五岁安尼。我开这间二几岁呢，才学行路无偌久呢。看着墙上老照片，每个画面都是一段难忘回忆。吴妈妈笑言，自己手上的大小伤口也为一路走来的辛苦留下深刻的战绩。啊，咱若有时拢几啊个月来煮一摆，啊，叫一条皮带，咧过去。对于儿子重返家业，吴妈妈既感到不舍，却更难掩引以为荣的赞许。我甲讲你吼，爱心中吼，我较早咧开烟箱的时是安怎艰苦来，我嘛甲讲。讲你家己爱想好才当开哦，真的是这样。阮头家想守旧，所以伊较新调啦，可以啦，我也觉得很满意啦。有人传承就好啊啦。
如今吴正豪独当一面，希望抓回老顾客的口味之余，更要抓住新客人爱尝鲜的心。哦，好久不见，今天几位？四位，来，猪肉哈，套餐可以吗？来，这你要的鲜切，从小吃到现在啊，我们从小就吃习惯它的口味了。我的方向就是说，老店那个部分的话，就维持原来的，然后等于说往原来老的方向走，然后希望说老客人他们会，更有向心力，然后也的确老店的客群是越来越大，然后新的餐厅的部分是做一些新的尝试，然后让人家新的客群会能够说，会有一些不同层面的来接触这个老店的产品，让新客人反过来接触旧商品。加了椰子粉的沙茶酱是爸爸与爷爷的坚持，也是如今吴正豪留住客人的美味法宝。比较纯，然后吃的比较不会燥。提起初接手时，网友同业抨击，加上现实环境压力，曾经一度想要放弃，吴正豪仍不改一路走来多元尝试的乐观心态。可能有自信吧，虽然说我自己挫折也蛮多的啦，然后受到的一些事情也很多，可是就反正我也觉得我不笨吧，那也许觉得自己有一点小聪明吧，然后就一直在努力，然后就是希望说走一个不一样的人生，走个不一样的人生。吴正豪不论是对自己还是对家传老店保有更多的想法与期待。也许我这个人本来就比较天真，然后想法就是还一直保持很有那种年轻的幻想。我觉得新的店虽然说在目前的表现上面不如老店，可是我觉得它还是有很多的可塑性。就不要再往后看，就一直往前走就对了。我觉得只要一直往前走，有错就改，守住传统，同时持续创新，仿佛就像混杂着各位食材的沙茶酱，兼容并蓄，反而能呈现独特而难以取代的香气。老板说有错就改，人生不要往后看，一直往前走就对了，真的说得很好。人生也没有过不去的关卡，大部分都是跟自己过不去。我们继续要带你来看这个大男孩，非常的勇敢，放下过去，努力往前走。八仙城堡的受难者张晨奇，全身54%严重灼伤，想当厨师，梦想破灭，伤心疼痛很难熬的。不过他很坚强，没在妈妈面前掉过一滴眼泪。而这份乐观其实也来自母亲。当时妈妈赶到医院，看着他说：“脸没烧到，那应该没什么事。”医生说：“你要多吃肉，那你要吃什么？”妈妈轻描淡写，让张晨奇很意外，也真的相信自己应该没什么事。这么坚强的一对母子，似乎没有什么难关能够困住他们。果不其然，母子俩一起开店了。母亲辞掉工作，协助儿子继续完成梦想。手烧伤了，切菜有困难就慢慢切，甚至先从做甜点开始。不放弃，人生就有希望。其实这对母子没有比别人获得更多关爱，反而是更少。两个人相依为命是单亲家庭，不过乐观让他们有勇气面对未来，眼前的困境当作是一种考验，努力克服。走在传统市场里头，年轻的身影略显青涩，但各样食材的气味对陈奇来说是再熟悉不过的事。我今天要红卷跟绿卷，我自己拿吗？五颜六色的蔬果铺满菜摊台面，像座藏宝库。他耐心细细挖掘，拼凑餐盘里的美味。因为这边食材真的比较漂亮，然后也比较有些食材比较少见，然后就是都会聚集在这边，那我会特别来这边，包含生菜或者是一些萝卜或者是小洋葱。按着洋葱的左手，每一寸肌肤都爬满活纹印记，切菜速度不比从前。会明这么快，会有点小串串，
因为我们以前拿刀就是快、狠，然后准，但是不要切到自己手。我现在都会慢慢、比较慢慢一点切。没受伤前，张晨琪曾在台菜餐厅当学徒，原先计划毕业后跟着店内主厨飞到新加坡学习，没想到发生尘爆意外，全身烧伤面积达54%，大腿、双手无一幸免，前后经过7次手术，当大厨的梦想不得不先中断。就你会觉得说什么东西可能会爆炸，然后什么东西可能你放错的东西，或者就是可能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你会觉得有点喘，如果加油站爆起来，你又再烧一次的话。甩锅、翻炒考验厨艺，更需要体力。尤其清创手术过后，双脚血液无法回流，造成不易久站。2-3个钟头站下来，难逃又痒又累的命运。我蛮把握待在厨房的每一刻，就是我喜欢做啊，那我也喜欢看人家吃你做的，然后觉得你东西做得很好吃，那我就觉得说那个感觉很好。然后尤其是你受伤，然后人家会觉得说哇，你受伤然后还可以做这些东西给我们吃，真的觉得蛮酷的。尽管烧伤还是想拼，当厨师是张晨琪从小就立下的志愿，这也是他这辈子最想要做的事。做菜是一种乐趣，那你把菜把它装饰得漂漂亮亮是一种，也是一种乐趣。那你当把菜端到客人桌上，客人拿来拍照也是一种乐趣，当客人吃到嘴里觉得好吃，那也是一种成就感。对厨艺的热爱是支持下去的动力，会开始学做奶酪也是误打误撞。其实那时候只是我妈他们的公司在卖义卖活动，然后我只是不想把义卖活动搞复杂，觉得就用简单的甜点，然后他们吃得开心，然后我们也做得简单。意外开启他做奶酪的兴趣，不时钻研起配方，还曾打算拉着好友未来合开奶酪店，但遗憾的是好朋友没能逃过尘爆此劫。他会来建议我说软硬度可以再调，然后味道可以再重一点，然后或者是他觉得我的东西拿去哪里卖，拿去行销到哪里会不错，然后他也会是就是骑着摩托车，可能有些货给他骑着摩托车去帮我送货。我觉得这件事情我还是要居住，况且我也只剩这件事情可以做，那我觉得居住然后只剩这件事情可以做，那我就把它做好，然后把这间店让大家知道有这间店。化开香草豆荚里头的香草籽，这是奶酪的灵魂，成本比起化学香草精要贵上好几倍价格。你敢吃别人就敢吃啊，你自己不敢吃，那你端出去的东西谁敢吃，你自己都会不敢吃你自己做的东西了，那你怎么卖客人？香草荚整根你敢拿起来咬，但是香草精露要你单吃，我相信10个人应该10个都不敢。想法很简单，烹调的手法同样很单纯，海藻糖加进鲜奶，甜味温和，尝起来不过腻。有种天空蓝的感觉，它等下还会再蓝一点。所以那时候第一次看到这颜色有很惊奇，觉得很酷啊，蓝色奶酪，台湾应该少有吧。张晨琪大胆尝试，拿天然食材当颜料，蝶豆花、抹茶都能入色，变换不同，缤纷色彩。会觉得单调啊，因为每天都白白的、白白的，你看了一个月、两个月，你看久你也会头晕。那变点彩色出来，虽然我们有时候真的很会忙，因为每种颜色都要做不一样的锅子，会有点忙。可是至少你出去的奶酪是彩色的，然后客人看了，哇，好酷哦。那我们自己在煮奶酪的时候也觉得哇，蓝色的好漂亮哦，或者是紫色的好美，干嘛之类的。奶酪看似枯燥，但它总有办法找出不同乐趣。很多事情也是一样，心念一转，没什么是过不去的。你难过的看它也是一天，你笑着看它也是一天，
那你去接受它也是一天，你不接受它也是一天。那你去接受它，然后你善待的看它，然后你让它处于一个对于你未来最好的，让它更美观的方式，找到了你就觉得还好。阳光大男孩乐观的背后藏着母亲的爱。原先在旅行社当主管的王玉秀决定辞掉工作，只为全心照顾孩子。没有什么事情是解决不了的，重点是在于你有没有心去解决，然后用什么方式解决。那我也跟他说，事情发生了就面对，因为事情发生了，你还跟我说早知道就不要去，早知道就不要这样。那很多事情如果早知道的话，我们现在大家都被富翁了吧？选择活在当下，一路陪伴着张晨琪走最艰辛的那段路，到开启这间奶酪店，儿子专管厨房，王玉秀则顾柜台，合作撑起奶酪梦。香草籽和牛奶熬煮三个钟头，才能够提出香气。就像复健也急不得，但刚开始重回厨房，他坦诚需要时间调试。我以前的习惯就是可能中餐出来的很多事情喜欢快速，就是快，然后速度，然后很要准，然后所以就觉得说我怎么那么烂，我怎么做个奶酪还要做那么久，然后切个东西要切那么久，然后很多事情都不能做，需要人家帮我洗干嘛之类的。想继续实现梦想，就得坚持下去，哪怕这条路并不好走，漫长复健像看不到尽头。恢复很慢，所以你要就也不想回来，要进步很慢，就代表你要一直重复做一样的事情，做得很累很烦。可是你会又在进步，只是你进步的慢到你觉得有点真的太慢。那就是你的手可能凹这样握拳头，可是你隔没多久，你手变成直的。尽管再努力，都可能原地踏步。但放弃两个字没在脑海里浮现过。人家不是说，上帝为你关一扇门，就会为你开一扇窗。那他为我把这个门关起来，那就是让我来开店的，开店的就是方向。反正就是上帝给你最好的安排，那你就继续做就对了。反正你只要觉得这件事情不亏待你自己就好。上帝总会开另一扇窗。烧烫伤意外并没有局限了他的天马行空。奶酪墙就是他自己想出来的，他只会想要做个打卡的景点，那我们就会讨论，然后他就会说你的行销手法有点过时，我的行销手法比较先进，就会不同时代不同的逻辑嘛。那我觉得这样子也是擦出些火花，还蛮有趣的啦。请你们等一下广告颜料，然后下集雨停着。不行啊，可以啊，到夏天天气都会融掉。尽管还是会拌嘴，但感情却是越吵越好。张晨琪的厨师梦从奶酪开始萌芽，坚持做喜爱的事，编织他的餐饮蓝图。苦难没有困住他，勇敢面对困境，突破难关，又是另一个美丽春天。化阻碍为力量，人生会更精彩。稍后来看，这对夫妻也一样，惊觉食安风暴塑化剂的可怕，于是投入制作纯天然的水果冰棒，每一只冰棒都像艺术品一样。它有某些东西动作是机器没有办法去替代的，手工的制作起码它是我们可以掌控的，然后再来是它可以呈现出说这个东西给人们感受的那个手做的温度，那是我们所一直想要表达的。机器所能给我们的只是一个冰冷的东西，但是我们希望说，我们借由我们这样手做所呈现的温度，可以让客人去感受到那个，就像说我们去吃到妈妈手做的那个家庭料理一样，可以感受到那样子的幸福感。那是我们觉得说，手做才可以表现出这样子的一个氛围。